一张配文综合报道，为解决遭游客弃置的行李箱在机场堆积如山并增加工作人员负担甚至衍生安全问题此一乱象，日本关西国际机场将自6日起推出奖励政策，只要旅客主动表明放弃旧行李箱，就能获赠原子笔、笔记本或其他小纪念品等礼物。根据这项新服务，旅客在国际线出境层的行李交运柜台填写放弃旧行李色的相关文件，就可获赠小礼物，机场管理公司则因此取得该行李箱的所有权，然后再透过零售业者将行李箱转卖出去，避免行李箱在机场堆积如山。关西机场将张贴多国语言海报公告此一消息。关西机场管理公司自大约一年前起注意到旅客把旧行李箱丢在机场的现象，经了解后发现是由日外国旅客在日本买了新行李箱，回国时就把旧箱直接丢在垃圾桶旁或机场角落。关西机场有时一天内就能找到十多个被丢弃的行李箱，根据现行制度，这些被丢弃的行李箱若未严重损坏，会被视为遗失物，机场方面会先保管数日，然后再转交给关西机场警察局，此一过程耗时费力，而且关西机场已经快没地方放置这些遭弃置的行李箱，遑论工作人员还得检查行李箱内是否有危险物品。